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镜子。今天我们来玩点别的，就是这个自由树脂。它最开始其实是用来做模具的，但是发现做成小物件也很可爱。那么我们一起来试试做一架小飞机，给孩子做一个小礼物。从盒子里取出来就是这样一条，放到80摄氏度以上的水里就会变软，再用工具捞出来。水比较烫，要小心一点，但是拿出来的自由树脂是不烫的，这个时候就可以塑形了。不要揉太多次，不然起泡会比较多。预留出做机翼和尾翼的部分，继续放到热水里，做出机身。拼接机翼和尾翼，再加上4个发动机。简单的小飞机就做好了。颜料画一些细节，我发现用白色先打底，再用丙烯颜料上色会容易一些。还可以加字母做成定制款哦。最后刷上亮油。可以加上链子挂在包包上，是不是很好看呀？喜欢吗？喜欢就给我点赞，加个关注哦。谢谢大家。